我去，这个小姐姐长得准呢，聊一下。你好，美女，给我来杯沙漠骆驼。啊？就那个，可火了那个。说不尽喜怒哀愁，只有那骆驼奔忙依旧。什么鬼魅传说，什么魑魅魍魉妖魔，只有那绿林才悠悠地高歌，漫天黄沙掠过，走遍每个角落，行走在无尽的苍茫星河。白天黑夜交错，如此妖娆婀娜，蹉跎着岁月中蹉跎的自我。前方迷途太多，坚持才能洒脱，走出黑暗中能逍遥又快活。你好，美女，再给我来杯沙漠骆驼。卖完了。啊，那你给我换杯热饮吧。多热呀！你猜嘞？第一次我见你，竟然开口，心跳在发抖。到这片绿洲，那热烈的温柔，我放弃整个森林，留下眷恋和哀愁。想初见你眼眸，时间停止倒流，我燃烧了宇宙温度，像充满了激流，在38度流。假如我年少有为不自卑，懂得什么是珍贵，那些美梦没给你，我一生有愧。假如我年少有为知进退，才不会让你替我受罪。婚纱可喝几杯，可你现在哪